欢迎来到小文的频道，每天更新爽文故事，喜欢的话点个关注吧。故事开始，婆婆得了脚气，却不当一回事，脱下来的袜子直接扔在洗衣机里一起洗，让我得了妇科病。她做菜的时候还会拿刀先把脚后跟搓一搓死皮，接着切菜做饭，导致我胃里吃出来了脚气，把胆汁都吐了出来。婆婆见我这样，还说我矫情，怕花钱拒绝让我继续住院。我因为没有及时治疗，胃黏膜穿孔而死。再睁眼，我回到了婆婆得脚气的那天，看着洗衣机里又重新出现了婆婆的袜子的时候，我就知道我重生了。上一世婆婆一直都患有脚气，而且非常严重，经常会痒得受不了。我每次都让她去医院看看，买点药治疗一下。她怕乱花钱，总说没事没事，结果脚气一直都很严重。婆婆因为脚痒，脚出汗，袜子换得特别勤。每次她懒得自己洗袜子，都会把袜子扔在洗衣机里，跟我的衣服一起洗。之前我没有发现，穿了沾有脚气的裤子，结果得了很严重的妇科病。我去医院开了很多药，但还是治不好，反反复复的折磨我。老公因为我得了病无法同房这件事，也一直对我有意见。我经常能看到老公嫌弃的眼神，心里就好像针扎的一样。因为没有那方面生活，老公选择了出轨。当我知道他出轨的时候，我竟然还忍下了。我以为是我的问题导致了老公的出轨，之前我以为是我内分泌的问题，直到有一天我发现了洗衣机里出现了婆婆的袜子，我才知道我的妇科病是怎么得的。为了保持卫生，袜子和内裤这种贴身衣服我都不用洗衣机，都是手洗。妈，不是跟你说了袜子不能用洗衣机吗？这有什么的？几双袜子而已，你矫情什么啊？就算和婆婆说过这个问题，她也不以为然。现在我重新看到了洗衣机里几双婆婆袜子的时候，我缓缓勾起了嘴角。洗衣机里的衣服我都不要了，把老公的衣服放了进去。司老公躺在床上，在被子里的手好像一直在挠着什么，发出了痛苦的嘶声。怎么了，老公？没什么。老公面色一红，本来不想跟我说的，但是实在是痒得受不了了。老婆，最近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感觉我那个地方很痒。我心里了然，但是面色却装作很担心的样子。怎么了？要不要去医院？一般男人这个部位是不喜欢去医院的，我老公也不例外。他连忙摇了摇头，可能是夏天出汗过敏了，上点药就好了。我放心的点了点头，老公也没继续说下去，只不过动作的幅度更大了，痒得他整的一宿他都没睡着，我也没管。前世我一宿没睡好的时候，他也没管我，甚至还觉得我翻来覆去的让他睡不好觉，让我别打扰他睡觉。这一世让他体验一下这种抓心挠肝的滋味也不错。第二天一早，婆婆照常在家里哼着歌准备做饭，老公却意外的请了假。别动，他喊住我。我疑惑的看向他，只见老公因为休息不好，黑眼圈都很明显，整个人都没有精神。疼他紧紧皱着眉看向他的下面，我缓缓向下看去，他的内裤都已经透着血，血迹都有点干涸了。我假装捂住嘴巴，惊讶地问，这是怎么了，老公？我连忙要喊婆婆，老公一把拉住我，别喊，别说话。他轻轻拉开，只见那个地方血迹已经和皮肉粘连，整个地方都已经被他挠烂了，惨不忍睹。我瞪大了眼睛，老公示意我让我别说话，但是疼痛让他无法站起来，他痛苦地看着我，差点要哭了出来。老婆，怎么办？我是不是以后不能用了？我心里暗爽，前世他出轨我都忍了，这个东西现在变成这样，恐怕也无法再出轨了。我冷下脸问他，你是不是出去乱搞了，搞一身病回来？老公欲哭无泪，怎么可能？之前我还没有，就是穿了新洗的衣服之后感觉痒痒的，就一直挠成这样了。我冷哼一声，将信将疑地看着他。这时婆婆突然开门进来，这都几点了，你们还不起床上班呢？婆婆进门不敲门这个毛病就一直没变过。老公刚把被子拿开给我看，什么也没穿，没想到婆婆突然进来，她来不及提起来裤子。啊，儿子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婆婆尖叫了一声，老公下意识要拿被子遮挡，被婆婆一下子挡了回去。她直勾勾地盯着老公，说话啊，儿子，是不是你们偷摸干啥了？她这话是说给我听的。老公被她看得很不舒服，连忙说没什么事。我开了口，她说穿完洗完的衣服就这样了。婆婆面色变了一下，但立马调整了过来。洗衣服？
对啊，就昨天洗的那些衣服。昨天你洗的不是你的衣服吗？怎么成我儿子的衣服了？婆婆一时情急，朝我喊道。原来她早就知道洗的是我的衣服，才把袜子扔进去。我那些衣服本来就穿久了不想要了，就把她衣服洗了。对了妈，我看到洗衣机里还有几双你的袜子，就一起洗了。没想到婆婆听我说完，连忙指着我鼻子骂我。谁让你一起洗的？我就是放在那，过会我就给拿走了，你手怎么那么欠？我委屈地撇了撇嘴。妈，以前你不是说放一起洗没事吗？我就听你的啦。婆婆看说不过我，憋得脸通红。那看你洗的那衣服，给我儿子那地方洗过敏了，那男人那地方坏了还能行吗？那就赶紧去医院啊。放屁！婆婆喷了我一脸唾沫。哪有男人那地方坏了去医院的？你羞不羞啊？既然如此，我也不再开口。还好这次重生回来发现的早，我还没有得上妇科病。我知道这种问题看医生也很难根治，反反复复没完没了的折磨，才是对内心最大的伤害。妈，你别说了行不行啊？现在怎么办啊？老公快要哭出来了，他一直被我和婆看着，动也动不了。他男人自尊早就要没了。给你买点药，上点药吧。婆婆说完，打算出去买药。我看着老公不忍直视的地方，心里简直要笑出了声。老公，我上网看，说袜子不能和衣服一起洗，脚气会传染。妈有脚气，是不是给你传染了脚气啊？老公知道婆婆有脚气，但是他对这些事情一般也不是那么在意。脚气还能传染？对啊，我点点头。而且脚气还不容易根治。他想起来刚才我说他的衣服和婆婆的袜子一起洗，一脸的愤怒。你怎么也不看着点？你早就知道会传染，还跟我的衣服一起洗？我叹了口气。我以前和妈说过这个事，她非得说没事。她说没事就没事啊，你干嘛吃的？她现在疼的话都说不出来，一想到是婆婆的脚气感染的那个部位，更是恶心。儿子，妈给你买回来了。婆婆买药回来也不顾旁人，直接上手给她儿子抹药。老公一直要拒绝，但是拗不过婆婆。你拿我没摸过。婆婆一把薅过来，在手上涂了药之后就开始抹，每个地方都抹了一遍。这是啥药啊？婆婆没说是什么药。哎呀，你就抹吧，这药可好使了。我瞟了一眼盒子的包装，非常廉价的过敏药。我捂住嘴轻笑了一下，这种东西越抹越严重。果然，刚抹完药，老公就感觉火辣辣的疼痛。不是，妈，我怎么那么疼啊？火辣辣的疼。没事，这药就这样，说明药效开始发挥了。婆婆没听她的，依旧开始仔仔细细的把那个地方都认真抹了一遍。不行，太疼了。老公都已经嚎叫了出来，声音都变了。水，洗掉，洗掉。婆婆也愣了，不应该啊。老公疼得急忙跑去了厕所，把刚刚那些药都洗了下去。洗完之后，发现刚刚被自己挠破的地方全部红肿了起来。刚刚上的药不仅没效果，反而更加重了。怎么回事啊？我买的明明是过敏的药。婆婆一脸心疼地看着老公，老公现在疼的下面已经没有知觉了。我开了口，应该是脚气传染了。婆婆知道自己有脚气，很严重，她的脚一直都是非常痒，还出汗。出去跑一趟给老公买药，现在脚从刚才就痒得不行，她痒得实在受不了了，脱下来袜子坐在沙发上就开始挠，一边挠一边说，你意思是我传染给我儿子的呗？妈，早就跟你说过袜子和衣服不能一起洗，你应该治治你的脚气了。婆婆脚后跟都要被她挠烂了，手上依旧还是没停下来。那不浪费钱吗？婆婆不仅固执，还非常节俭，并且不讲卫生，说多了就围绕不过一个钱字。我摇了摇头，这一世婆婆还是依旧如此固执。婆婆在我们结婚之后就说要来跟我们一起住，也没有搬出去的打算。老公什么事都向着婆婆，这个家里根本没有我说话的地位。这一世我也不愿继续过这种生活，离婚，离开这个家，也是迟早的事。看着婆婆一直挠着自己的脚后跟，我想到了前世，就是因为婆婆拿菜刀刮脚后跟的死皮，又继续切菜，导致我的胃穿孔。我现在看到她这个样子，胃里也有东西一直往上涌，这用手还是不行，还得拿刀。婆婆一边挠一边嘴里嘟囔着，后来越挠越痒，她索性就去厨房拿起了菜刀，直接开始搓自己的脚后跟，还是这样舒服。婆婆用力地搓着，我看着地上掉了一地的白屑，像下雪一般，没忍住去厕所干呕了起来。婆婆冷哼了一声，她一直都觉得我矫情，
袜子不能跟衣服一起洗，买完菜得洗完才能做。有点毛病就去医院乱花钱，这些正常不过的事情，在他的眼里就是矫情。他之前买完菜根本不洗，导致我拉了好几回肚子。后来老公也拉了好几回肚子，发现了这个问题，跟他说了这个事，他才每次买完菜之后都过一遍水。虽然还是没那么干净，但是最起码也不会拉肚子了。婆婆觉得自己从小到大都是这么过来的。以前穷的时候，别说脏的东西，虫子、树皮都吃过，怎么就到我们这年轻人嘴里就矫情得很？但是她也看不得自己儿子生病，才有所收敛。至于我说的话，估计她都当放屁了。婆婆用菜刀刮完自己脚后跟的死皮之后，弄得沙发上都是，地上也是。她美滋滋地站了起来，往厨房走去，菜刀也没洗，也没消毒，继续打算切菜。随即她想到了什么，就把菜刀拿水冲了冲。原来老公平常中午不回家吃饭，就我和婆婆两个人吃饭。今天因为老公请假，中午饭是要在家里吃的。我冷哼了一声，她也知道刮完自己的脚不干净，也知道拿水冲一冲，但是前世对我可没这么好心了。我的胃肠本来就脆弱，在和婆婆住在这一起的时候，长时间被脚气的细菌侵蚀，导致我胃里得了脚气，最后胃黏膜穿孔而死。本来去医院可有治好的可能，可是她嫌花钱，硬是让我生生疼死。疼痛的感觉依稀还存在，让我浑身打了个冷战。我没阻止婆婆的行为，装作没看到一样。婆婆脚气那么严重，就算拿水冲也没有太大的作用。老公因为实在疼痛，中午饭都不想吃了。婆婆好说歹说才让她起来吃饭。许青青，我刚做完的饭，你点外卖做什么？婆婆看到我拿在手里的外卖，气得她差点跳了起来。你知不知道点一份外卖要花多少钱啊？你怎么一点也不知道勤俭持家？我都做完饭了，你还点外卖？婆婆眼珠子都要瞪出来，她接受不了我这种浪费的行为。我打开了香喷喷的麻辣烫。妈，最近不知道怎么，就是想吃点辣的，带味的。婆婆听完，眼珠子转了转。我和我老公结婚之后一直没有孩子，之前我也并不喜欢吃辣的。现在突然说要吃辣的，婆婆立马就想到了孩子那方面。她想问问我老公，最近我俩有没有那啥，但是看老公疼的这个样，就没开口。想到这，她对我语气稍微放缓了一点。那你想吃就早说呀，我都给你做饭了。没事，你们吃吧。其实我也不是不喜欢吃辣的，只不过婆婆一直不让我点外卖，说外面做的东西埋汰还贵。实际上她做的东西比外卖埋汰好多倍。老公在家吃饭的时候，他还能干净点。要是只有我自己吃饭，他要多埋汰有多埋汰。以前我顶多以为他就不洗菜，现在看来我还是高看他了。本来老公不想吃饭，婆婆一直让他吃，说吃完那块就能好点了。结果吃完饭，那里没好不说，老公胃又开始疼了起来。不行，我的胃好疼。老公想捂住肚子，但是碰到下面又疼了起来，一时间不知道碰哪好。哎，靠，疼死我了！我忍住笑，一脸担心，胃怎么疼了？不知道，吃完饭就疼了，我感觉我现在胃绞着般的疼，不行了，我要去医院。婆婆一脸的惊慌，她看到自己儿子疼成这样，想到是不是自己脚气的事，但是转念一想，她也拿水冲了呀，应该没事啊。其实婆婆自认为拿水冲完就没什么事了，但是还会有一些细菌残留，而且我还趁他们不注意，把婆婆掉落在沙发上和地上的脚皮捡起来，偷偷放在了饭菜里。这样的细菌恐怕吃进去就会胃疼，胃里肯定会有脚气。前世我胃里感染脚气，疼得死去活来，他们觉得我矫情，现在落在自己的身上，看看到底是不是矫情。至于婆婆的胃为啥没事，我猜可能她练得百毒不侵了，细菌对她来说都感染不了。儿子，你感觉怎么样？婆婆着急坏了。虽然她自己不怎么讲卫生，但是对于自己儿子的事情还是多少会上点心。老公疼得说不出话，婆婆一看，赶紧就要带我老公去医院。我连忙拦住，妈，可能秦毅就是没吃好，在家吃点药就好了。更何况他那个地方去医院能行吗？我小声地说着。婆婆一听也是，他哪地方有问题，都不应该那地方有问题，这太伤男人的自尊心了。婆婆哄着老公，儿子，乖，咱们不去医院了，我给你找点胃药吃。老公刚刚疼得劲上来了，才说要去医院，现在想想自己这个样子怎么去医院，还是吃点药得了。他点了点头，妈，你中午做的是不是不干净啊？
婆婆不高兴了，她对老公可是多上心，也不会给她吃那么不干净的东西。我要是做的不干净，我吃着怎么没事？老公想着也有点道理。虽然她自己婆婆平时多少没那么注意卫生的问题，但是不至于这么害自己。婆婆翻箱倒柜找到了几个管胃疼的药，来，儿子，赶紧吃了，吃了就不疼了。这种普通的胃药对病毒感染是没用的。我一直在旁边假装很忙的样子，实际上什么都没干。老公吃了胃药以后，觉得好受了一点，虽然还是疼，但是没疼到那种绞着般的地步了。婆婆一看，安心了不少。你看，你可能就是凉着了，昨晚没睡好吧？老公点了点头，他确实一宿都没睡好，那地方现在还是火辣辣般的疼，现在都有点疼麻木了。你今天好好睡一觉，明天就好了。婆婆放心之后，才想起来我俩的事。她偷偷在老公耳边问道：你俩最近是不是怀孕了？老公听到以后也惊讶了一下，这个事他真不知道。我不知道呀。婆婆意味深长地看了他一眼，说不定真要有好事了。老公听到这，连身体的疼痛都忘记了，他连忙拉过我的手：老婆，你是不是怀了？我装作不知道一样想了想，我也不知道，但是这个月确实还没来。老公满脸的惊喜，他一直也想要个孩子，但是因为我很少跟他在一起，导致一直也没机会。其实我是被妇科病折磨的，不是不想，是治疗期间确实没有办法，但是他并不会理解。既然我给不了他，他就出去找。男人的欲望必须得需要发泄出去。现在听我这么说，他也不顾身体的疼痛，抱住了我。太好了，老婆，我们终于要有孩子了。我没否认，也没拒绝。我知道自己这个时候并没有怀孕，前世一直到死都没有。给一个人希望，最后再给他绝望，比一开始让他绝望更痛苦。婆婆知道了我怀孕的消息，也开心的合不拢嘴。逢人都说自己要有大孙子了，实际上八字还没一撇的事。她这几天倒是稳定了许多，没再给我做不干净的东西。不过我也留了心眼，凡是婆婆碰过的东西，我都会再洗一遍。婆婆也没跟我计较这些。孙子这个事比什么都大，她还没蠢到那个地步。老公的胃疼虽然吃了药有所缓解，但是胃里已经有了毛病，只要喝点凉的，吃点不对劲的，就开始绞着般的疼。他只能一次又一次的吃药，再加上他那个地方上次挠烂了之后，再上廉价的过敏药，已经彻底被感染了，越来越痒。每次刚好一点，他就得给挠破。上药也好不了，上完药好了几天之后，就又会复发，反反复复，就这么折磨他，烂了又好，好了又烂。老公现在对那方面完全没了任何心思，别说跟我，现在就是来了个女的光着在他面前，他都没有兴趣。看着老公折磨的样子，我心里不免暗爽。前世我遭受的痛苦，轮到他自己身上，怎么就没那么说风凉话了？这几天我还老找老公说想要，老公连连摇头。你看我现在这样怎么做？每次我都会假装生气，我不管，你是不是就不爱我了？在外面玩够了？老公有苦说不清，他不想承认自己不行，但是他现在真的不太行。他软下语气，哄着我说着，你现在刚怀孕，也不能这么做啊。我完全不吃他这套，依旧每天都跟他说这件事。说着说着他就烦了，要，我这样了怎么样？你一点不为我身体考虑吗？我也没惯着他，我们这么长时间都没有了，你再这样，我跟你说我受不了。你老公没想到我突然就转了性，以前1个月都没有一次，现在天天这么频繁。但是更可气的是，他现在真的不太行。他在心里暗暗骂了自己一句，想着自己能赶快好起来，但是这个病毒就好像消灭不了一样，搞得他心态都崩了。看着我每天失望的眼神，他的心里比谁都想好起来。他甚至偷偷在网上买了偏方，结果买回来以后不仅一点用没有，把他原本烂掉的伤口弄得彻底好不了了。不仅好不了，他的某些功能还因此退化了。当老公发现这个事情的时候，他是接受不了的。起来啊，你给我起来，平常每天早上都能起来的，现在起不来了。他急得满头大汗，从来没有任何一件事情让他这么着急过。我操，你给我起来！但是不管怎么弄，就是起不来了。老公的内心顿时崩溃了，但是他谁都不敢跟谁说，还只能自己憋着。可是这一切都被我看在眼里。婆婆这几天倒是没怎么找我的事，我却装作闲唠嗑一样跟婆婆说着，自从上次老公那地方感染了脚气之后，好像最近更严重了。婆婆皱着眉，
他最近也没扔袜子到洗衣机里呀，怎么又严重了？实话跟你说吧，妈，我觉得他最近不太行。我跟他说了好多次，他都拒绝我。婆婆白了我一眼，你也别那么上赶着，他最近累呗。不是，妈，我亲眼看到，他那个地方不行了。我这话一出，婆婆的脸色都变了。这可是他儿子的命根子，哪不行也不能那里不行，怎么个不行啊？以前不是还好好的？我点点头，对啊，就是上次被感染了之后，一直到现在也没好。婆婆心里犯嘀咕，她知道上次是因为她脚气的问题，导致老公那个地方感染，但是她以为上个药就没事了，而且她都有这么多年的脚气了，不也没事吗？脚也没烂，那咋办啊？要不去医院看看吧，她那地方不行，以后咋办啊？这次我没拦着，现在老公那个地方，我瞅着也没什么治疗的必要了，没得到及时的治疗，而且他还自己在网上买了偏方，那种偏方不仅没用处，反而加重了溃烂程度，现在就算去医院也没什么用了。我点了点头，行。来到医院，果然如我想的一样，老公那个地方再也好不起来了。你们怎么拖到现在才来啊？你看看这溃烂的地方，就算神仙来也治不好了。老公的脸变得煞白，婆婆差点昏了过去。医生，你再想想办法，我儿子那地方不能不行啊。医生摇了摇头，你们一开始就乱用药，没及时就医，再一个不能总挠，那感染的部分就会加重。还有，你们是不是用了什么不健康的东西？本来还有治疗的可能，现在是完全没可能了。婆婆一听，眼神唰一下杀到我的身上。你说，你给我儿子用什么啦？我无辜的摇了摇头，我什么也没干啊。好了，别说了。老公大吼一声，他自己买了偏方，他自己知道，现在也知道被骗了，但是于事无补了。在医生的追问下，他才承认自己买了网上3无产品。医生叹了口气，他们最怕的就是这种病人了，这种谁也治不好。医生摇了摇头，婆婆愣住了，直直的后退了几步。哎呦，我的老天啊，这我儿可怎么办啊？婆婆一边拍大腿一边哭，老公面色也如死灰般一样。他真的不行了，身体加上心理的创伤，让老公本就胃疼的毛病犯了起来。他紧紧地捂住了肚子，这次疼得说不出来话，背都弓了下去。儿子，你怎么样？儿子，婆婆着急地问着。其实来医院之前，婆婆之前刮的脚皮我还留着，特意在老公的碗里放了一点。正好在医院里，婆婆急忙带他看了肠胃科，检查的结果就是胃里感染了真菌，换句话说，就是胃里进了脚气，而且是很严重的脚气，整个胃里都是这种真菌。你们怎么才过来？婆婆这次吓得鼻涕一把泪一把。不知道啊，我们以为她就是普通的胃疼。你们看这个片子，整个胃里甚至是肺里都是真菌感染，再晚点来就要遍布整个身体器官了。婆婆吓得腿都软了。我在旁边假装抽泣，妈，就是你传染给我们的，不仅给你儿子弄得不行了，现在胃里都是脚气，都是你的脚气害的。婆婆慌了，她连忙摆手，不是我，不是我，怎么不是你？我都看到了，你之前总拿菜刀刮自己的脚，就直接做饭，能不传染吗？老公听着这些话，用全身的力气狠狠地推了一下婆婆，你这个老不死的，你他妈想害死我！婆婆被老公狠狠一推，脑袋撞倒了柱子上，头上立马渗出了血，但是她依旧慌张地解释，不是我，儿子，我怎么可能害你啊？我真的不知道会传染给你，你他妈给我闭嘴！老公像疯了一样，他在知道自己的这一切都是婆婆干的时候，他从来没有这么恨过婆婆。你自己不爱干净，你就让我们全部人跟你一样是吧？你老不死的皮糙肉厚的，我现在怎么办？啊，有脚气还不去治，天天省那点钱。老公越说越激动，他上去掐住了婆婆的脖子，你该死，你该死！医生及时制止了老公，但是老公力气大，把婆婆掐了好一会才喘上来气。她哭着跟老公说，儿子，妈真不是故意的啊，我真的不知道会传染给你。老公已经气得没有力气听她说话，直接昏了过去。老公醒来之后，他胃里的脚气太多，需要每天都要接受治疗。至于那个地方，医生也没有什么办法了，可能这辈子就这样了。婆婆天天哭，把眼睛都快要哭瞎了，一想到自己儿子以后不行了，她比谁都难受。婆婆突然想到，儿子虽然不行了，但是最起码留了个种。她抓住我的手，青青，你好好保胎，一定要给我们家生个儿子，要不然我们家就断根了。
我不着痕迹地抽出来了手。什么儿子？我没怀孕啊。现在我也不想再装下去。我笑着看着婆婆，婆婆却觉得我的笑特别瘆得慌。你没怀孕？可是之前我什么时候说过我怀孕了？婆婆呆在那里，她不可置信地看着我。那我们家不就断根了？我甩给婆婆和老公离婚协议书。对了，这是离婚协议，正式通知你们。离婚？你因为我儿子不行就要离婚？我告诉你，想都别想。我晃了晃手里的手机，你儿子以前的出轨记录就在这里。我已经跟律师咨询过了，这种情况可以选择离婚。老公刚做完手术，现在躺在床上都说不了话。他想说话，但是胃痛得厉害。他们看着我脸上的笑容，好像提前就知道了他们会有这种遭遇一样。婆婆多少知道一点她儿子的事情，听到我说这些，也有点心虚。我没跟他们多废话，直接甩给他们就走了。这一家子，老娘不伺候了。老公做完手术之后找到了我，他跟我解释，以前那些都是玩玩而已，跟我保证以后再也不会了。我笑了笑，你就算想，也不行了呀。他胃里的脚气没有彻底清除完，每过一段时间都要去住院，痛苦不已。他把这些都记在了婆婆的身上。是你害了我，是你害了我。老公有一天实在接受不了现在的自己，他狠狠地掐住了婆婆的脖子，她的眼睛开始泛红，婆婆挣扎的声音越来越小。当她缓过神来之后，婆婆已经没有了呼吸，最终她被判入狱，获得无期徒刑。而我离完婚以后跟这家里没有一点关系，开始了自己新的生活。全文完。